我们来看这道题，在有了上一题的基础，我们就知道在一个链站，也就是说逻辑结构上是一个站，而物理结构是一个单链表的一个链站之中，它物理结构单链表的指针的指向是由上往下，也就是由站顶指向站底的。那么在这个基础上，我们是不是可以直接把这道题的题意转化成你的 top 是你单链表的一个表头指针，然后你现在想要删除你这个表头首节点，也就是想要出站，并且要将这个出站的元素存在 X 中，是想要做这个呀。那么只要把题意一转化，这道题就变得很简单了。首先想一想，什么时候存这个 X 呢？是在删除前还是删除后呢？很明显是删除前，对吧？因为删除后你是不是已经找不见了呀？所以说第一步，首先将 X 等于 top 的数据，对不对？这就相当于我们存下来在 X 中了。然后第二步，我们只管删除就是了。如何删除？是不是只要瞬移一位就 OK 了？就是将你的 top 变成 top 的 next 就没问题了，对吧？那么我们一看，只有这个 D 选项是符合题意的。D 这里注意，存下来的是 top 的数据，而不是 top 指针，明白吗？如果你是 A 选项这里的话，你存下来实际上是一个 top 的地址，也就是它的地址你存在了 X 中，而你现在想要将出站的元素，也就是存下来数据，那么选 D 选项没有什么问题了。而在上一题我还提过一句话，也就是有两种情况，第一种情况是我们现在说的这种，第二种情况是你在逻辑结构上你的 top 指针指向的并不是你的站顶元素，而是你的站顶上面的第一个空位置，还记得这个吗？那么在物理结构中，你作为一个链表，你这个空位置是谁呀？是不是你的头节点呀？那么现在问题转化了，这是我们的头节点， top 指向的就是这里，然后后面才是我们真正的站的内容，对吧？然后你现在想要删除站顶元素，也就是删除第一个有数据的元素，如何删除呢？是不是首先还是将数据先存下来，然后将这个指针修改指向这里就可以了？好，代码我也写在左边了，如果对这一步比较不清楚的话可以记一下。那么这道题就讲到这里。